进来的亲看过来，你看到的这款茶具是这个月刚设计出来的新款制冷茶具，只要把两个茶碗轻轻挂上去，然后放入茶叶，加入开水，静静等候一会儿，用公杯来出茶汤，很方便，颜值还很不错，关键是还不贵哦。青砖伴瓦漆，白马踏新泥，山花娇艳，暮色从染红巾，屋檐下雨滴，炊烟袅袅起，蹉跎辗转宛然的你在哪里？月色正朦胧，雨清风把酒相送，失踪，醉生梦死夜空，和你最后青砖伴瓦漆，白马踏新泥，山花娇艳，暮色从染红巾，屋檐下雨滴，蹉跎辗转宛然的你在哪里？各位亲，有见过这样子泡茶的吗？这款制冷茶具是法柴烧设计的，月亮造型加上如意的设计，放入茶叶，注入开水，用公杯推向茶碗，茶汤就自然流下来啦。闲暇的午后，要不要来喝一杯呢？价格也不贵哦。今天带给亲的是一套实木的制冷茶具，它的釉面是土豪蓝颜色，采用的是实木造型，一个茶台，一个空杯，配六个杯子，只要旋转茶台就能出茶汤啦。有茶友说想看杨梅茶宠，今天他来了，只要把开水淋在茶宠上，茶宠就会显现它原来的颜色，让泡茶变得生动，更有趣味。各位茶友，有没有心动啊？家里的茶具是不是常被小朋友打碎呢？这款收纳茶具就很好地解决了这个问题。底部大空间，可以把茶具放里面，旁边抽屉可以放一些小茶点，上部分是一个储水茶盘，不用的话可以收起来，朋友过来聊天就可以拿出来泡茶了。真正的隐士从来无需刻意依附于山林野趣，只要有一颗自在纯净的心，即使身处隐隐闹市，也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宁静。